索罟灣碼頭望向涌尾，走涌尾到維修斜坡樓梯，跟絲帶走，回望涌尾，要上幾個小山頭，回望走過的路，對面山有個心形石，走灰路到心形石上打卡，後面就是陰山連壁。返回去陰山連壁的路，穿過石門，走碧底棧道。這條路有點上落，而且有塌樹會有點迷，人字石室，續走灰路，來到大波板的底部，這裡叫僕民岩，旁邊是三字石，繼續走灰路，爬上觀景台，這裡可看到整個陰山連壁。陰山連壁的中間有個谷位叫天門谷，將陰山連壁分為左右兩邊。航拍觀景台，離開灰路往上走，爆一段林來到高飛狗石、七福神石，還有懸空石室。來個航拍大合照，懸空石室，原路返回灰路，騎樓石，續走碧底棧道，打卡位，到頂後往跌石頂，置石，又來一個航拍。不遠處是黑白無常，還有鷹嘴石。離開陰山連壁，登上353標高處，跟灰路往陰靈坳方向走，途經魚頭石，再到虎面人、機械人石，還有尖嘴石，再落一點是守衛石。下面有個守衛石室，旁邊是大臼石，續向陰靈坳方向落山，途中轉走左邊另一條灰路，來找椰菜花石，要從這裡險攀下去。椰菜花石很特別，走回頭路離開，從這裡下去覓路碑，回望，跟路碑轉右，接回往陰靈坳的灰路，途經元陽石，到達涼亭，見有時間再環航拍。旁邊是往索罟灣的郊遊徑，往索罟灣碼頭方向落山，經天后廟到碼頭山。